我们现在的这个功能是演示Loto 示波器的这个测量量的统计曲线功能，当然还有故障联动的部分。那就说平时可能我们是这个样子的，就是我们这是一个示波器，然后这边是波形显示区，这边是缓冲区，这边是设置区哈，这种有很多设置。那我们现在新增加了一个功能，从5.50开始，当然这是482的型号，别的型号的可能版本不太一样。那今天是2019年12月13号啊。从今天的后面的版本会增加这个软件功能，就是统计曲线功能。比如说，我们选 A 通道的峰值频率，你还可以选，比如说周期，你可以是多选。那这样你选了3个，会在这边会显示频率、周期3个曲线。那它这边是通道 A， 然后3个量，然后上面是最大值，下面是最小值。它会统计这3个物理量的最大值和最小值。那每个曲线的最大值和最小值是不一样的。那你看到它的图形变化还很大，其实是因为你看它最小值和最大值是一样的，很接近的，所以它是自动调整你的最大值、最小值的。当你的大值会变大的时候，它会把图形相应的变小，就是说这个区间永远显示的是你的波形的最大值和最小值，历史的最大值、最小值。那你用示波器看，你只能一屏一屏的看这个波形的变化，那其实它的历史变化、历史趋势你是不知道的。那这个统计曲线的目的就是做一个这个工作，就是它把每一屏你的这些测量量记录下来，然后每一屏你总共形成的一个趋势给你画出来。好，比如说我们为了清楚一下，我们把其他的我们只看峰值啊，我们把其他的先屏蔽掉，这一个，那这边是清楚。好，那我现在把输入的赋值往上调，好，这边已经故障了。我一会儿再说故障，我先把它的故障检测给关掉。好，重新开始，然后把它的赋值逐步的往上调。你会发现它的赋值变大的时候，它的这个曲线趋势是变大的，就是你的峰值从0.729变到了3伏，然后你的峰值我拧的变小，它会往下降。这个过程你其实可以看到，我用示波器只能看到当前的我的峰值是多少。但是下面的这个统计曲线可以让你看到它的一个历史变化趋势，那就是从今天的19.05分25秒开始，当然现在已经过了40秒钟，然后整个的这40秒钟的一个过程范围内的一个变化趋势。好，然后我再把它拧小。这个对于非常有用，是说你可能看到一些同时监测一些量的时候，你需要知道它的历史过程，你需要监测它究竟过去发生了什么，它的发展趋势是什么样子的。那还有一个重要的功能，我先把它现在是0.7伏，我现在把它你可以做故障联动，就是比如说我设置峰值大于500毫伏，它立刻就故障。那我现在重新给它弄到500毫伏以内我把它清除一下，重新开始。好，那它现在不到500毫伏，你看它的峰值是0.146，对吧？好，到最小是0.97。那我现在其实故障是开着的，它没有故障。那我现在去不断的增大它的幅度，看现在幅度，它这个故障了，就自动停掉了。那这个故障是因为你看峰值它超过了0.535，因为我这边设置的超过500毫伏就会是故障。那故障的时候，你其实可以选用 I/O 来警告外界，或者用软件报警。那这个就是软件报警，还有用232窗口发送一些故障码这个可以做，后面我们会做一个视频讲一下，会做一个工程上的一个自动检测的一个配合，一个检测的一个单元，它可以跟 PLC 或者是一些控制系统做联动控制这个。当然其他的量，周期、平均值这些其他量也可以做这种自动检测清楚一下，我把故障去掉。好，那其他的物理量也是，你可以同时开很多，比如说你同时开这么多B 通道，你可以同时开。那它会把不同颜色，它会在这儿有不同的颜色，告诉你什么颜色是什么曲线，然后最大值、最小值是多少它会做这样的统计。然后现在又在调它，看它的最小值和它的最大值都会在变化，它的峰值也会在变化。你可以通过它的不同的这种不同的颜色可以看出来。然后你其实可以在这儿选它的那个间隔，时间间隔就是每一个记录点的时间间隔，默认是150毫秒，它会记录一个。但是这样的话，它只能坚持，我们一共是2000个点，所以它这样只能坚持5分钟左右。所以你如果需要长时间的话，你可以在这儿选，下拉列表里选。那你选的最长2000个点，你像这个可能都是
20几个小时了啊。你比如说你记录一整天的话，或者几天，你可以把时间间隔拉长一点。但是拉长并不意味着说，你比如说2秒，并不意味着说它是2秒才记一个点，它是把这2秒的这些变化的最大值、最小值都记好，然后等到2秒以后，它会画出来。它只是更新的数据比较慢，但是这个过程中它不会丢掉一些这些数据特征大概这样，那它的时间就会很长。那这个视频是演示这个统计曲线和故障联动的应用，就是我们的示波器通过统计曲线，然后跟自动化检测的这个故障联动，然后的一个应用方案是怎么用的。然后现在我们选一个，比如说监控这个信号的周期，先不弄这种，我们直接把周期选出来。周期是在这儿，周期统计在这儿选周期，对，现在是周期信号，现在是监控的这个周期，这是周期的曲线。然后你也可以同时选多选个其他的比如说峰值、最小值都会有，在这边都会有。好，这个我们会单独说。比如说我们以周期为例，那现在的周期是1K，然后这边是接了一个示波器，然后这边是一个信号源。好，那么现在可以。接下来就是模拟这个流程。假如说这个周期出现了故障，我们把故障检测打开，对，在这边，然后选上周期，那它有最小于17.6微秒，大于1500微秒的时候，它就是有故障。那么固定的故障码是01。好，设定这个故障以后，我们开始调它的频率。好，现在它的频率，因为它刚才调它的周期的。调了频率影响它的周期，那它的周期已经超过了刚才的警戒范围，所以它现在报故障了。它已经报故障了。报故障了以后，这边的灯会变亮。其实模拟的就是说输出了一个，就是这个 I/O 口，模拟是输出了一个I/O 高电平给外界，比如说跟自动控制系统的 PLC 联动，告诉 PLC 我把 I/O 口支高了，已经有故障发生了。这时候窗口，我们的窗口。打开，对，这是个窗口调制助手。我们这边通过这根线自发自收就是示波器的上位机也有窗口，然后故障联动的部分会通过窗口报警。然后这边我们发一个命令，对，这个命令的意思是询问现在示波器的状态。那我回复的除了针头真伪和校验有效数据是一个字节01，代表是停止的状态。然后手动发送第2个命令是询问故障有没有故障，我们返回的是01，就是刚才我们的周期故障码设的是01故障码。对，现在是通知，通过 I/O 通知你说我有故障了，然后你主动过来通过窗口来询问我现在什么状态，然后我的故障码是多少。你收到我返回的01，就是认为说您知道这个信号的周期发生了异常，有周期故障。好，现在这个灯是只是信号，然后 I/O 也都报警的，然后这边有软件的报警，然后窗口有故障码的交互。那你现在就开始，比如说你的控制系统就开始排除故障了。排除故障，我们现在模拟就是把这边的调到你的故障合理范围之内。好，比如说现在故障是应该排除了，然后你通过一个 I/O 口给一个低电平，然后控制我的软件我的软件就已经启动了。通过 I/O 控制我的软件启动，那现在的已经没有故障了，因为你刚才改了这个故障的根源，所以已经修好了。那这个你再发这个询问状态。手动发一下询问我现在状态，还是我正在采集02正在采集，询问一下故障，我回复的是什么 F1 是吧？这代表是应该是没有故障，对，代表没有故障。那整个过程就跑了一圈了然后假如说又发生故障了，假如说对，我们把这个调到故障，好，现在又故障了，然后这个灯又亮了。通知你的 PLC 或者你的控制系统说，我这边有故障，你来处理吧。然后你这边通过窗口又开始询问各种状态，询问故障码。然后你知道是什么故障了以后，然后处理在这边，假如说把信号都处理好了，或者换了一个好的元件或者怎么样，处理完了以后，你通过这个 PLC 再给我一个信号，拔开给个低电平，我这边可能又重新启动了整个过程就会再循环一次。我们来看一下另一个故障，就是举例子，流程都是一样的。比如说现在是测峰值，我们把峰值打开了，对，峰值，然后这边是一个峰值的一个统计曲线。然后故障设成，对，把故障设一下，设成大于1伏，大于1000毫伏，认为是故障，故障码是02，然后把故障打开，然后我们这边等一下故障灯，我们给它制成低，然后这边我们开始模拟这边我给它现在不是到1伏，然后给它超过1伏，
然后我们过来看，故障了，风值故障了，啊，然后这边停掉了，然后灯自动变亮了，就是输出一个 I/O 了。然后现在你可以通过窗口来查询它的状态。暂停。啊，我们直接查询故障码是02，就是刚才我们设的峰值的故障码是02。对，那你就知道说这个波形的峰值出现异常，然后你就可以处理异常，处理异常就把这个调到，比如说调到1伏以下了，其实就是处理异常。然后你在这边再给一个启动信号，然后这边就启动了，重新开始测量。对，也没有故障了。好，对，然后这边故障灯，好，又故障了，故障灯就亮了。